在雷神国家队里面，香菱带赤砂之杖真的比带雷神的装武剃刀更强，真的不要小瞧赤砂之杖，虽然大风机关比较低，但是并不妨碍赤砂的强度。圣遗物选用副词条充能多的即可。我不相信各位60级老萌新没歪出来这种极品充能圣遗物。玩游戏不要太古板，多多尝试不同的武器和配对，你会发现很多的新大陆。还有不要强化出双爆词条少的圣遗物就当成狗粮，再仔细看看属性，没准是隐藏的极品圣遗物。比如叶兰登场之后，副词条有大生命的圣遗物立刻就迎来了春天。圣遗物一共有5个位置，主词条加副词条的总量是不变的。我们需要做的就是合理的搭配圣遗物，以此来更好的适配角色佩戴的武器和队伍，在保证充能效率的同时，均衡发展角色的7个伤害城区。香菱作为提瓦特的武器大师，没有任何长柄武器是香菱无法佩戴的，如果有，那一定是武器的问题。